这株紫色的小花，就是《诗经》里的葳。3000年前的戍边战士，在归乡无望的春天，采食葳充饥。采葳采葳，葳亦作纸；采葳菜嫩芽，采葳采葳，葳亦柔纸。采葳菜的嫩苗，葳亦刚直。采摘的葳菜又老又硬。戍边战士从春采到秋，从出征采到想家。今天我们称这朵小花叫野豌豆，也称为大炒菜、野绿豆。如今它依然静静地开在田间地头，只是再没有人需要用它来果腹。